家好，我是 Silence Pink。我今天拍了3支，但是我不一定都会今天上。OK， 欢迎收看今天的粉红论剑。今天是10月31号，2019年的最后一天，就要在2019年的最后一天把所有的事情都做一做，把它处理掉。所以我今天才一次开这么多东西，顺便拍了这么多东西。但是剪就不一定因为剪比较需要时间，也需要一些精力所以现在呢，这第3把键盘要带给大家，这个是宏劲，它是一家台湾的厂商，算是很新的一家厂商宏劲出的这个轻轴的机械式键盘，它是 HJ221N， 这只是一个代号，所以不用太拘泥在它这是什么东西上面。好，看一下它的外盒。算蛮简约的它的这 logo 算还蛮有质感的这个 logo， 它后面有一些特色，经典设计，极致享受。他们目前应该也只能先做一些设计上的一些突破。轴体呢，因为它主打是比较平价。这把键盘入手700块而已，700块就有一把轻轴键盘，你要不要？我是会要了。还有什么呢 ？RGB 电竞光定色的，就是它的颜色呢是定在键盘上，它没有办法去用程式去更改。轴承呢是什么导柱式轻轴机械式轴承，等一下会看一下它是哪一家做的轴基本的多媒体键、铝合金的这上盖、防轨键，可以调它的高度，这基本上。然后它2个颜色，一个是黑色，一个是白色。今天入手白色的键盘来给大家看咯，接下来我们就来 unboxing， 打开就是它的 mark 宏劲这个盒子呢非常简单，什么都没有，然后就是这样子一个键盘，它有附这个不是磁吸式的手托，就是最基本的那种卡榫式的手托，基本上垃圾。好，我们不要拘泥在那个烂手托上面，很多键盘都是手托害了它，就像 B-Frame MK9A 这一支影片就是手托害了它，它的轴体做得很棒，手托把它害死。它的接头呢，一般的接头好不好？不是镀金的铝箔环，不是编织线，它的金属上盖这个喷砂的感觉还可以啦，还可以。它的中间呢有它的 mark 宏劲，它上面有点那个 radioactive 这个辐射核能的设计感，算蛮新潮的我觉得。一般的上面的多媒体键什么的一些基本的，它的键帽呢也是稍微有点磨砂的，还可以啦，算 OK 了。它的轴体嘞，上面它只有打一个 X 在上面，不知道是哪一家的轴他说是导柱式轻轴我也不知道，就先把它插上电，看一下它的灯光的效果。它绑了2条这么大手笔，插电。OK， 我们接上电了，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灯光效果。还蛮普通的可以看一下它的侧面，就是没有说非常的亮，我看一下没有说很亮它的光好像透不太过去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好，那我们接下来就来换一下它的效果，这个很亮，好像看不太出来它的光没有说很强但是这样子看起来其实还蛮漂亮的。这是定色这边是绿色，然后就是分层有个渐层的感觉，这是有点流光的感觉，算蛮粗糙的我自己觉得。颜色的呼吸灯，然后它是每呼吸一次会变一次的，就基本的颜色的波浪，这是往外扩散，颜色从左边跑到右边，哎呦，这堆叠，这有点像那种俄罗斯方块，从前面往后，然后就叠起来这样。哎呦，可以这个可以。这是往外扩散，这个呢，这也是往外扩散，只是它是按键然后往外扩散。OK， 算蛮普通的它一次只能显示一个颜色而已。就虽然说它每一颗灯珠都可以显示不一样颜色，但是它的设计感就是它程式的编码方法就比较单调一点毕竟它也只要700块而已，所以
不要要求太多。开灯先。刚刚使用 X 轻啊，这是 X 轻轴，它的光没有说非常透啦，我觉得它的键帽虽然说是可以透光的，但是它的灯透不太过去，它只有下面的那一层会有光出来而已，所以不太行，我觉得光不够亮。测试跑跑卡丁车啊，跑跑卡丁车试跑喽。破纪录哦，1分52秒，很慢，上很慢，但是没差，我不是职业选手，我也不是什么对不对专业的玩家，1分52秒05啊，这把键盘破纪录了啊，优秀！我是觉得它这个设计还算可以的，辐射的图案还可以啊，以一把700块的键盘，它的轻轴啊，这个 X 轻轴的感觉，它跟一般的轻轴，给大家看一下，这边有凯华，这是凯华的4轴器。这是凯华的轻轴，它的轻轴其实已经算做很纯熟了。这是 Cherry 轻 ，Cherry 轻，其实它的段落感啊，非常的明显。它这个段落感就还好，而且有点松散。凯华都已经研究到，它已经很扎实了。按过的樱桃轻的感觉啊，它很重，就凯华轻很重 ，Cherry 轻就比较轻一点，然后又有段落感，然后又有这个。清脆的声音，这个 X 轻呢，就是怎么讲，有点廉价感啊，说不出来，就是廉价感。虽然说它的特性是轻轴的特性，但是它可能在结构上或者在一些制程上面没有这么严谨，这个公差啊也是比较可能比较大一点，就是没有这么的紧密就对了。所以说这样按起来啊，它就是会有廉价感，我也不知道怎么讲，就是这个价值啊，1分钱1分货啊，都体现在它的售价上面。这把键盘宏劲的这个好不好？什么 HJ221N 之类的，这个没有在记型号了，因为它就是一把过客而已啊，过客啊不重要。好，那今天带来这个宏劲的轻轴机械式键盘，然后它是多彩的键盘，带给大家，希望大家会喜欢。对这个牌子呢，也有一些初步的认识啊，就是它的产品线可能稍微入门一点，用料上啊没有说很好，但是它的价格呢就比较甜一点啊，700块一支轻轴的键盘。好，那以上是今天的粉红论剑，我是 Silence Pink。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记得帮我一个喜欢，如果要支持我，在下面帮我一个订阅。有问题呢，下方留言。喜欢我的影片，按赞。感谢各位观众，我是Silence Pink，我们下次见喽，拜拜。